这一句话就是陕西地地当当的。哎呦喂、哎！你说的很好。근데되게오랜만에오지않았네요여기기억하시고근데우리약속했어뭐우리9시반에여기오기로했어왜왜냐사장님딸이한국사람을너무보여주고싶다아니오대박와대박그리고지금저녁에만나서같이얘기하고꽃도주고따님분이친구가우리너무좋아한한국인좋아한다해서인사하고你好见过我妈在视在视频里看过妈妈吗啊是吗啊那你看过我吗看过刚刚说的才知道 啊대박이다아들어아들아스님스님엄마아저씨가엄마를너무좋아해 엄마너무좋아해엄마막계속엄마너무멋있다그러고엄마미소너무인자하다고너무좋은엄마같아엄마매력있다그러고모든칭찬다해주고계셔 진짜 어떻게10년전에우리여기서몇번꽃샀었는데그걸지나가다가기억하셔가지고今天说几句话吧对啊为什么不知道怎么说你刚才不说得很好吗其实你也很熟悉刚才你过来一证明我立马感觉享受那种感觉是吗啊都过了十一年了妈妈印象特别特别深因为她当时太小了对变化太大了就是跟她一样大的时候是你多大初二初二我的初二的时候就在这里不知道拼音然后在这里上学的时候学之后呢回国之后就再学习上了韩国学校，嗯，不错。因为我们当时只有我一个韩国人，学校里面是不是啊？对，我的朋友都是老师，嗯，对对对，所以我学的比较快。毛哥看见没？周围人都是老师，对，周围都是。不一定是老师是老师，不是那个三人行必有我师焉吗？不错，对吧？对，中文学得很好。儿子眼睛会说话。妹妹很厉害，妹妹现在也辛苦了。我们说的普通话，交流普通话，啊、她就要说一句韩语，说一句当翻译呢，嗯、对啊，无缝衔接，转换的特别好。你也有机会来韩国玩呀？您跟我合张影吧，跟哥哥再合一张影。万一，妈妈很慈祥，我刚跟妹妹说了。啊，很慈祥的啊，所以还在记得呢，是吧？印象特别深。就长得可爱我都不敢想象对啊大家都没有他的他多大了没有应该没有他对吧他一三年出生的嘛一三年我们是一二年回去的就是吗找할머니만났어할머니도만나러가야돼我还要见那个奶奶行对奶奶也喜欢我们李站长对拜拜需要帮忙好就跟我说明天说需要帮忙就跟我说一声好的好好学习我们下次在韩国见很关键的好好学习才能在韩国见交的戏好我们回来了阿姨让我下你休息喝多了엄마여기와살아야되는거아니야우리집을못가엄마집을못가집을지금한국人是韩国人对韩国人在咱们中国上大学不是上了这小学之后回韩国然后回韩国啊、哦、我今天下午我去参会去、哦、他不会他不会我会他不会你会我会你是从小也在这儿没有我上初中在这儿啊你上初中你这一句话就是陕西地地当当的我在陕西七中小三我在小寨陕西七中可以可以你花两百我起不了么高认识你认识你很高兴来你忘了一次再忘一次再忘你一次你应该汉语很好啊我应该我还好你们是你刚没听见他说的陕西话哦你亲哥哥哎呀你说的你刚没听见那两句话我像陕西我都忘了我都不会说陕西话了你看看哎呦喂！我不会说的，我不会说的。你说的很好。저기한시간동안앉아있다가지금또아유자주신닮은여성들이야不用不用，我们想买点东西。对对对，我问你的意思，你咋不瞅个中国小伙？왜중국남자안만나냐고？啊，我。你说的是我为什么不交中国男朋友？你妈妈连你爸爸都能带过来。
5毛。啊，是都5毛呀？真的？5毛？我以前10年前的价格也是5毛呀，这样5毛。我给你拿个凳子坐在外边坐一坐。啊，我。엄마할머니힘도세。哈哈哈哈哈哈！우리집언제가우리？와엄마방석도갖다주셨어好。活到5年了，你还能见我？肯定的，之前肯定过来的，肯定会他回来，再来玩一次。哈哈哈哈哈！那脸太长了。啊！你的嗓子，你好看。好看。哎呀，我一样唱到。哎呀，我都听不见你了吧？你看你这多姑娘，好漂亮。哈哈哈哈哈！他呢？20，30了，快30了。跟我有亲戚没？没有。你妈的脑子先进啊！脑子先进，对，所以才来。你说的多，对啊，你妈妈看着。就是一个姑娘一个儿子。对。我先进。先进。先进。我没文化。哎，没那什么重要的。哎，很聪明。年纪还做这相亲？70，74了。啊，命命的。啊，할머니。할머니。哦，对。할머니。奶奶。할머니。没病了还能活？哎呀，奶奶也要得活到99，活到85。我们肯定回来的。明天就走了。你好。加我不会加，奶奶不会。奶奶帮我帮你弄钱。啊，10块钱。钱包给我算点儿。我不好意思，我大声说你不睡。不会。我手机响。爷爷晚安。啊，再见。啊，你就在这。我们走了。啊，拜拜。领个女朋友了，奶奶。啊。好。